坐落在深山原始森林中的水库，没有路，只能徒步20分钟才能到。据说几十年没干，每次下雨都会导致水库水位变化，所以每次钓之前都要用无人机看下位置，用于决定到哪个点。水库水深13到15米，周围荒无人烟，两边山体都是接近90度垂直于水面，周围山高林密，除了采药的和采菌子的，基本没其他人来。今天带了玉米和大雾杆，不知道鱼情怎么样。哇，太累了。坟山开路，绿水架桥。看到没有？这底下就是水库。现在是上午8点多，我们这个凿口还赶得上。打个玉米窝。这个新鲜玉米挂阴粒，老坛玉米挂阴粒。新鲜玉米主要是看有没有草鱼，老坛玉米是熟蛋鲤鱼，而且蛋鲤鱼它也很喜欢吃新鲜玉米。饵料还是用这个地狱猫，单开。哇，这条鱼好大！老是在水面游来游去，也不管它是不是什么引路鱼了，能钓得起来都是好鱼。哇，这一大群啊，鲫鱼，看没看？一会儿排成人字，一会儿排成一字。做了一天，一条没钓到是一种什么体验呢？哼哼哼哼，跑掉了。我就觉得是吸石斑。
西施斑竟然吃玉米！天哪！哦！操，挂底！鱼还在，鱼还在底下，但是挂底了。这个太会挂了。哇，这个西施斑大。这个被拖下去了，然后就挂底掉了。哎呀！鲤鱼开口了，现在口好。来了吧？今天钓的基本上都是西施斑了，鲤鱼、鲫鱼一条没看到。哇哇哇哇！这个西施斑大，又大又漂亮。哇，上大鱼了！大板鲫啊！哇，这么大！挂顶了。